你叫什么名字？你叫什么名字？生词叫叫睡睡今年今年住在住在口言口言从来从来市场市场跟跟还没还没绘画你叫什么名你叫什么名我叫小金我叫小金你今年几岁了你今年几岁了我今年十八岁了我今年十八岁了你住在哪里？你住在哪里？我住在北京。我住在北京。你家有几口人？你家有几口人？我家有六口人。我家有六口人。你从哪里来？你从哪里来？我从市场来。我从市场来。你跟谁去？你跟谁去？我跟朋友去，我跟朋友去。你吃饭好了吗？你吃饭好了吗？还没，还没。